还在打呼吗？跟你分享一个立刻有感的治疗方式哦。打呼的病人呢，一大部分是因为躺下的时候，舌头位置往后压迫到我们的呼吸道，导致我们没有办法呼吸而打鼾。止鼾器改变我们下颚的位置，把下颚往前推，马上就可以解除掉我们打呼的这个问题。特别是针对青少年呢，很多人因为呼吸道狭窄，吸不到空气，所以睡眠的时候被迫用口呼吸，就会形成所谓的阿呆脸。佩戴止鼾器，有效的预防阿呆脸的发生哦。晚安，我是何医师，换个角度解决打鼾问题的牙医师。